欢迎来到 La Bella 厨房，今天一起来做麻辣牛肉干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来给牛肉飞水，凉水里面放几片姜，我用的是 round tip， 这个是已经贴成条的，也可以买整块的，自己拿回家切。我们凉水下锅，我今天用了2磅的牛肉，加上1 tablespoon 的料酒，加盖。在飞水这个空档呢，我们来做现磨的花椒粉，这是干的大红袍花椒，我们放到锅里面小火这么翻炒，让它炒香了，一定要小火啊，小心这个很容易糊的。然后我们把炒香放凉的花椒放在这个 coffee grinder 里面，然后我们加上盖子30秒钟，我们打开来看一下，哇，香气扑鼻啊。然后我们要把磨好的花椒粉转移到密封的瓶子里，先把它放到纸上，这样就防止撒的到处都是。好，盖上密封的盖子，这样我们的花椒粉可以吃1个月都不会跑掉香味。接着我们来做辣椒面，先是辣椒干剪成段，然后在锅里小火翻炒，还是我要再次强调，小火小火，大火就糊了啊，炒香了就可以拿起来。我用这个 Vitamix 的 Dry Container 做辣椒面，用这个大一点，一次就可以搞定。盖上盖子，低速。我们还用同样的方法，把这个打好的辣椒面放在一张纸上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粗细度，然后把它们倒到一个可以密封的玻璃瓶子里面，加盖密封，辣椒面就做好了。这时候我们飞水的牛肉也好了，只要一开就马上关火，大家看一下有多少。接下来要把飞好水的牛肉清洗干净，把这些浮沫全部都洗掉，放点清水头洗一下，它还是很多浮沫，然后要倒掉，头洗个3次左右，直到水清了为止，然后把它滤出来。我们现在要来做一个卤包，我用一个 coffee filter 把这些很细的这些卤料都放到这个 coffee filter 里面，这个是小茴香，这个是香菜籽，这里是三赖和丁香，花椒，八角，然后把它捏到一起，用一根绳子，然后放到这个锅里面。接着我们把这些大块的，这个陈皮、桂皮、香叶，还有草果，也都放到这个锅里面。这里是冰糖、红糖，还有盐，然后一小块拍破的姜，还有一小个红葱头。然后加入飞好水的牛肉，然后加上水，然后加上盖，开了以后煮20分钟。这是卤好的牛肉条，我关火以后呢，又让它泡了大概2-3个小时吧，这样就更入味一些。现在要把它们捞出来。现在要把这些卤料又放回锅里去，除开那个陈皮和红葱头就不要了。这个卤料放回去之后呢，我下次再用，天长日久就是一锅老卤了。接下来要炸卤好的牛肉，
锅里放两 cup 的油，这个油烧到六成热的时候就可以了。我们来试一下，你看这样有点冒小泡泡了。之后把这个牛肉放进，中小火慢慢炸，保持这样冒泡泡的状态，然后不时的翻一翻。大家看一下，五分钟以后，这个牛肉干就已经有一点焦黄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不停的翻炒了，不能偷懒了。大家看一下，炸到这个样子就差不多了，你就可以把火给关了。这时候我要把一半的油拿出来，大家看到了吗？这个牛肉干现在颜色已经比较深了，这是为什么我不用红卤，我要用白卤的原因。如果用红卤的话，我们这个牛肉干做出来的卖相就不会那么漂亮，颜色就太深了。油拿出来以后呢，我们把火再开上，这时候呢，我要把辣椒面，我们刚才做的辣椒面加进去。这个随意，吃的辣就多放一点，吃的少，不能吃辣就少放一点。我现在接着翻炒，让这个辣椒的香气充分的融入到这个牛肉干里面。大家看这个颜色好漂亮啊！我们把刚才的卤汁 half cup 倒回去，我们再加 half teaspoon 的盐，它拌匀了，盖上锅盖，小火大概两分钟以后吧，我们把锅盖揭开收汁，不时的翻炒一下，三五分钟吧。然后这个时候汁烧干了，就可以关火了。最后加上一 teaspoon 的现磨的花椒粉，一 tablespoon 的芝麻，拌一拌，我们的麻辣牛肉干就做好了。这道麻辣牛肉干绝对会给你的味蕾带来一次香的盛宴。如果你忍得住的话，过夜之后更好吃。谢谢观看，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。